三国演义巅峰期的张飞有多强，可从濮阳大战中找答案。三国武将有个排名，一吕二赵三典韦，四关五马六张飞，这排名让人疑惑，明显典韦的排名有点偏高，至少从三国演义中找不到依据。起码张飞就不弱于典韦，巅峰期的张飞有多强，今天依据演义中的情节来分析一下。一，大战吕布百余合不分胜负，张飞是演义中的第一猛人，一生中单挑从未有败绩，强如吕布，面对张飞也是越战越力不从心。人中吕布，马中赤兔，面对吕布，绝大多数人都心有畏惧，连眼高于顶的关羽也尊称他一声吕将军。唯独张飞看不惯吕布的无情无义，他认为像吕布这样三姓家奴，人人得而诛之。从虎牢关到徐州，张飞一遇到吕布就动剑抡枪要杀死对方，弄得吕布都哭丧着脸，还眼贼，为何屡次藐视我。小沛城外，张飞就抢夺了吕布的马匹，吕布跃马挺戟来理论，二人大战一场，不停戟出马来战张飞，飞翼挺枪来迎，两个酣战一百余合未见胜负，这无疑是猛张飞的巅峰武力表现。张飞在小沛城外抢夺了吕布手下买来的150匹战马，吕布从徐州赶来理论，无疑吕布舟车劳顿，体力上有点损耗，而张飞以逸待劳，体力上占了点便宜。在旁观战的刘备恐张飞有失，鸣金收兵，从中也可看出这时的张飞很可能仍稍逊于吕布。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这时吕布刚在濮阳被曹操打败而来，在濮阳和定陶，吕布二次大战曹操麾下六员大将，仍不失为当时第一高手。二，濮阳大战，吕布借曹操出兵徐州，报杀父之仇之机，率军夺取了曹操的根据地兖州等地。曹操赶紧回师，经一番苦战夺回兖州后，再次挥军濮阳城下，与吕布决一雌雄。吕布引兵出阵，横戟大骂，许褚便出斗20合不分胜负。操曰，吕布非一人可胜，便差典韦助战，两将加攻，左边夏侯惇、夏侯渊，右边李典、乐进齐到，六员大将共攻吕布，不遮拦不住，败阵回城。濮阳大户田氏投降曹操，已献出濮阳城池，吕布只得引军奔定陶。曹操穷追猛打，定陶争夺战，吕布再被许褚、典韦、夏侯惇、夏侯渊、李典、乐进六将打得落荒而逃，吕布最后只能逃奔徐州的刘备。这一战吕布两次不敌六人，显然吕布的武力还不足以一战六，但显而易见，徐褚与典韦二人单独都无法匹敌吕布。典韦手持双戟，重过80斤，曹操手下第一猛将，曾在大风中斜顶旗杆，被曹操称为古之恶来。濮阳大战，典韦为救曹操独立杀退郝萌、曹性、程连、宋宪四人，联手在葛碑与徐褚从辰时大战至午时不分胜负。而虎痴徐褚是曹操麾下的另一猛将，典韦在宛城战死后，徐褚便是曹营第一勇士，被曹操称为无知樊哙。徐褚天神力，曾手撤两牛尾，倒行百余步。徐褚曾在穰山与赵子龙战30余合不分胜负，在渭水与马超大战230合不分高低，遭东吴两员大将韩当、周泰联手战二人30余合不分轩轾。典韦、徐褚二人都是当时的猛将，力大无穷，作战勇猛，武力稳居超一流行列。在濮阳之战中，徐褚首先出阵，与吕布相斗20回合。这时在旁观战的曹操已看出许褚有渐渐不知的迹象，便说吕布非一人可胜，曹操便叫典韦出战，两将加攻吕布。如果这时许褚、典韦可稳操胜券，曹操也许会按兵不动，坐等胜利到来。但曹操接下来派遣夏侯惇、夏侯渊从左边进攻，李典、乐进从右边进攻，六人合力才杀败吕布。从这里曹操的调兵遣将来看，许褚与典韦两将联手还不足以战胜吕布。三，巅峰期的张飞有多强，这时的吕布由于酒色过度，武力与虎牢关时相比已有所下滑，但张飞能与吕布杀个百余合不分胜负，
也是演义中顶尖的武力表现。这表现明显高出曹营任何大将一筹，包括典韦。在曹操攻打徐州的刘备时，张飞还曾在曹营的八员大将围攻中突围而走。衣带诏事件爆发后，曹操趁袁绍犹豫不决之际，挥兵南下攻打徐州的刘备。张飞献计，趁曹兵远来困乏之际，先去劫寨，可破曹操。刘备认为是好计，于是趁着夜色，张飞在右，刘备在左，分兵两队进发。可是此计却被荀彧识破，曹操四面八方设下埋伏，等刘备、张飞到来。张飞自以为得计，领轻骑在前突入曹寨，但见零零落落，无多人马，四面火光大起，喊声齐举，飞之中计急出寨外。正东张辽，正西许褚，正南于禁，正北李典，东南徐晃，西南乐进，东北夏侯惇，西北夏侯渊，八处军马杀来。张飞左冲右突，前折后荡，所领军马原是曹操手下旧军，见事势已急，尽皆投降去了。飞正走间，逢着徐晃大杀一阵，后面乐进赶到，飞杀调血，路突围而走，只有数十骑跟顶。这一次张飞虽然败逃，但也全身而退。濮阳和徐州二次战役，许褚、李典、乐进、夏侯惇、夏侯渊五人二次都参与了，典韦参加了围攻吕布，张辽、于禁、徐晃三人则参加了围困张飞。就武力而言，张辽、于禁、徐晃三人显然高于典韦一人。吕布战六将时是白天决战，先许褚出阵战了20回合，然后典韦出战合斗吕布，最后夏侯渊、夏侯惇、李典、乐进齐出围攻，吕布战败而走。其中许褚、典韦是超一流高手，夏侯惇、夏侯渊是一流武将，李典、乐进武艺也不低，六人围攻吕布，吕布虽然最终不敌，但是能全身而退，吕布的武力已是天花板级别的了。而张飞劫寨是在夜间，八将包围，但是在一个大范围之内，双方交手属于两军混战。书中也交代，张飞先遇徐晃，后遇乐进，而左边劫寨的刘备也遇到了夏侯渊、夏侯惇二人。这说明双方交战范围较大，并非限于主将单打独斗。这一战许褚是超一流战将，张辽、徐晃、夏侯渊、夏侯惇是一流高手，张飞能在八人合围中冲杀而出，也显示了其顶尖的武力。相比于吕布独战六将，张飞从八员大将中突围，难度显然要低一些。综上所述，张飞在徐州大战吕布时，其武力已步入巅峰期，明显要高于典韦和许褚，只稍逊于吕布，但吕布的武力继续在下滑。这以后吕布面对张飞时渐渐力不从心了。到吕布败亡前后，此时关羽未得赤兔马，赵云的武力还在提升，张飞已是演义中武力第一人了。